麻坡岁末祝福外场的人文区，会众穿梭在每一个展区，志工发挥创意，利用回收材料打造九个闯关展区，透过游戏提高民众的环保意识。父母亲带着孩子参与游戏，让孩子学习环保知识，一起落实环保家庭化。At least 他们知道地球的问题啦，然后也会照顾地球咯。越小的细手越多，有不要多吃肉。现在地球温度已经上升了，要减少使用塑料。我们不要再乱乱丢垃圾在海底了。减碳爱地球咯，对对，那个小孩子教育很有帮助了。将惜福爱物的观念埋进小小的心田，让环保能在未来生根发芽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马来西亚麻坡报道。